要想去那个地方的时候，他要上去三，他不会讲，就讲到三百样，然后呢，全部人都知道了，那个名字就是改了是三百样，我的华文直接叫三百样，因为尊重不会讲啊，马来文叫尊重啊，尊重是马来话。三百样是华我们中国人讲的。以前的人不会讲马来话吗？对了，所以记得尊重就是三百样的意思啦，这是三百样的意思。什么样？现在华文字就写三百样了。啊，是喽。啊，三百样。OK。